大家好，我是张小妹。冬天天气干燥，总觉得嗓子干痒。今天用金桔和雪梨做个润喉清肺止咳汤。先把金桔装在大碗里，加入适量温水，1勺食盐，浸泡5分钟。清洗干净的雪梨对半切开，改刀切成小块。切好的雪梨先装盘备用。浸泡过的金桔一定要反复搓洗，多清洗几遍，去除表面的一层果蜡，再对半切开。切好的金桔装盘备用。准备9颗红枣，加入适量清水浸泡一下。把切好的雪梨放入锅中，把金桔也放进来，放入红枣，加入适量清水。盖上盖子，先大火烧开。大火烧开后转中小火煮30分钟，加入适量冰糖，盖上盖子，再煮5分钟左右，煮至冰糖完全融化即可出锅。金桔和雪梨都有润肺止咳的功效，两者放在一起食用效果更好，口感酸中带甜，大人和孩子都特别喜欢。感兴趣你也试试吧。